大家好，今天是2019年5月3号，星期五。今天向大家演示一下在 Vite 云平台上面安装自选操作系统的这么一个过程。昨天在视频中提到的 Linux Mint 这个系统在平台里面没有的。你看，这个是清单，在库里面也是没有的。这个是比较以前的那些旧版本的系统，所以需要通过上传，通过这个选项去把 Linux Mint IS 文件上传过去。首先是点这里，上面这个选是跟以前是一模一样的，选这里就上传。这里要输入 ISO 文件的地址，这里找一个，这个是 Linux Mint 的官网下载节点。这里节点是需要绝对路径的，选一个近一点，因为我刚才选了日本的。这个机房，选个香港的，选个香港的。这里有些节点是死连接，是没有文件的，像上海大学这个已经没有了，我昨天试的。还有些节点会下载一部分，然后就挂掉，就是这么一个情况。这里选节点非常重要，然后粘贴一下。正常的话，这个速度非常快。下载完之后就会出现上面这么一个情况，就是下载完了这个1.9G，这个下载完之后，这个文件的大小要核对一下的，有时候会下到一部分，说提示 available。这里选这里啊嘞，选这里，这里，1块钱一个月的，直接部署就好嘞，就是这个。应该可以了吧？跟其他这个操作系统这个安装不一样的，这个左下边账户名密码是没有的，不能通过 Excel 连接，只能通过自己的这个控制连接去登录的。好，就登进去了。登进去了，那就是一个远程的一个桌面，一个操作系统，大家自己可以到里面去研究去玩了。我现在试一下上网，Internet 吧，这里。试一下油管啊，
查下资料浏览还是很方便的，就是声音传不过来。其他的，大家可以自己去研究深入玩一下。最后，谢谢大家。